续来看台南大湾的光行宫，一年一度的打饼节，明仔载要正式来展开。台南永康的西市国小组成戏剧舞蹈团，学生利用时间加强练跳舞，要来跳出着打饼文化的故事。台南永康大湾光行宫一年一摆打饼节的活动，明仔载要开始。永康西市国小老师甲学生为了要参加地方传统的民俗活动，组一个戏剧舞蹈团，利用时间伫练习。学校伫涂骹阁规划文化走廊，邀请专家教这学生囡仔做解说员，向参观的民众介绍打饼节的历史文化甲地理位置。为本土到国际，为近到远，为具体到抽象这个概念啊，所以伊内底呢有讲到西市，有讲到永康，有讲到台南。西市国小嘛已经将打饼文化列入学校在地学习课程，让学生来了解家乡、认同家乡，和在地文化一旦走向国际、甲世界连接。我是吴一璇，想要收看最新第一手的讯息，赶快加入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最专业的主播群说新闻给你听。